水调高潮，苏轼丙辰中秋，欢饮达旦，大醉作词篇，兼怀子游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欲恐江流玉宇。高处不胜寒，起舞弄清影。何事在人间？转朱阁，地起雨，照无眠。不应忧愤，何事定向别时圆？人有悲欢离合，月有阴晴圆缺。此事古难全，但愿人长久，千里共峥关。